乡亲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新历的12月初5，旧历的11月初10，礼拜四。新闻的头一条，行政院来宣布，秋冬旅游补助、甲泡温泉带暝游台、甲200块的夜市仔券，拢要延长到明年的1月31。也毋过带暝补助、甲泡温泉游台，而且包括农历过年在内的连续假期是袂当来使用的，所以要建议大家会当安排伫个过年的前后来使用。寒天时啊，这一碗小小的姜汁豆花，互人客真温暖。宁夏夜市头家今嘛真欢喜，因为这一张的夜市抵用券，唔来使用到12月30日，佫会使用到跨年过。行政院宣布，秋冬国内旅游的补助、浸温泉、带房游台200块夜市抵用券，使用期限延到109年1月31。所以讲，国内旅游补助加浸温泉游台过年袂使用。不过延长补助这步，和生意人拢真欢喜。这样的延续对夜市来讲，绝对是利多啦。你到夜市来消费，一个客人大概平均的消费额大概就在200多了哈。那它是一个房间发200块嘛，那一个房间基本上是2个人，所以一般一定会带来1倍的人消费力啦。我们现在回收大概30%多，还有蛮多在这个消费者手上，也不用增加原先的这个预算，就在原来的计划的额度内哈，然后就是把这些做更有效利用。目前夜市券发出599万张，回收超过200万张，差不多是3成。到11月底，团客是44万人次，散客有357万人次，娱乐区入园的游台有25万人次。延长补助期限到过年过，希望讲所有乡亲趁过年的时，会使加出去行行咧，刺激国内经济。